报告满满的文字，很崩溃吗？你需要专业的图表来汇整资料，更清晰的表达。现在就让 Diagramo 轻松让你的文字变成视觉化的图像。登录后，开启一个空白页，写完标题，按下空白键就可以启动 AI 功能。下指令，立刻产出资料，不用先到 ChatGPT 生成后再贴回来，完全一站式处理。接下来，选取想要用表格呈现的内容，按下左边视觉化指令 ，AI 直接帮你把文字变成图。如不满意，还可以挑选喜欢、合适的样式，让书面沟通更直观。最后按下载键，就可以免费下载成没有浮水印、透明去背的 PNG 档案。整份文件也可以汇出为 PDF， 真的很方便。这么好用的工具，几乎所有功能都是免费，快试试吧！